好，还有耶诞佳节即将到来，由内陆太平洋芭蕾舞团所带来的柴可夫斯基著名的音乐童话《胡桃钳》已经在洛杉矶盛大演出，由首席舞者也是前中国中央芭蕾舞团资深舞者翟美露率领了众团员，为观众朋友带来美妙的冬季飨宴。本周六日是今年度的最后三场表演，欢迎民众踊跃来参加。轻舞步搭配着曼妙的舞姿，令人目不转睛地注视着台上舞者的一举一动。内陆太平洋芭蕾舞团首席舞者翟美露独挑大梁，舞出胡桃钳里最重要的华尔兹，成为全场注目的焦点。翟美露表示，从早到晚都在练舞，也强调芭蕾的基本功是靠时间的累积，只有坚持下去不放弃，才能够成为优秀的舞者。里面有一段很经典的 solo。然后同样也有一个斜线的 forte， 这个是所有芭蕾舞者里面就是必须要攻克的一个技术性难关。然后大概我们的那个是往前要移动的，然后最后还要挂双圈，所以这个是我们比较有意思的一个看点。有身穿中国服饰的舞者带领着巨龙一起以律动有序且美妙的舞姿进入舞台共舞。胡桃钳的另一个焦点就是呈现不同民族的舞蹈特色，西班牙、阿拉伯、中国及俄罗斯的舞蹈优美地呈现在众人眼前。尤其巨龙之舞透过芭蕾的诠释后，更是吸引众人的目光，成为舞台的焦点。我们的那个龙舞是一个是由真正的舞龙的一个大师来教他们，然后让这些孩子们真的特别特别的厉害，然后舞者们也是完完全全的可以胜任。流传百余年的经典《胡桃钳》不只是芭蕾舞剧，更是一部适合全家大小一起合家观赏的圣诞音乐童话剧。在欧美广受欢迎，还在烦恼着要去哪里感受耶诞气氛的观众，充满奇幻色彩的芭蕾舞剧《胡桃钳》将会是最好的选择。东森新闻殷宏文、李宏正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